家好，我叫阿丽亚·阿布伊米提，现在是一家民宿店的老板了。我家民宿就开在喀什古城，这里充满着异域风情。我的民宿一共有4层7个房间，每个房间的装修风格都是不一样的。我们有2个大床了，好，可以。我们要一个3多配置这个，好，我看上2个大床。从这看的话特别的好看，因为都是我自己设计的。然后现在只有1个房间是空的，我们可以去看那个。我问一下，后边有房子吗？有啊。口内的。哪个城市的呀？河南。河南的。Hello， 你们好呀。你们好，老板娘好。你好。晚上可以坐在这里喝个酒。你们是从哪过来的？哦，我们是从广东来的。广东的，我也是广东的。对了，我们店里还有一个镇店之宝，就是它了，是不是很可爱？你过来，果冻。哎呀！像我这个民宿还在装修的时候，我就开始在各大平台上做了宣传，所以我的民宿还在装修的时候就开始被客人预定了。你穿这个衣服去那个东门那边的空中花园拍照，真的很好看。现在是旅游旺季，我每个月收入5万元以上。现在的我每一天都过得非常有意义。是韩国人吗？对。欢迎大家来新疆，来喀什，来我家做客，我在这里等你们。